最近恒大公司是引起了很多人的关注。恒大被人民银行约谈之后，许家印已经想办法再卖掉一些资产去回笼资金，来保证目前恒大的运转了。这个时候，许家印肯定非常想念已经去世的郑裕彤。2008年，许家印遇到了资金困难，郑裕彤带着自己的朋友们一起给恒大投资了5亿美元，同时帮助恒大去香港上市。许家印立刻就走出了困境，开始了疯狂发展的10年。其实，在最近一年恒大的很多动作中，还是可以看到郑裕彤家族的身影。比如说，在恒大汽车跟恒大物业的融资中，郑裕彤家族都积极参加了。不过郑裕彤不在了，他的儿子郑家纯并没有父亲那么大魄力，帮助许家印力挽狂澜。说到这个郑家纯，也是一个非常经典的人物。当年郑家纯以为自己可以稳稳继承千亿家产，于是就跟郑裕彤好朋友刘銮雄的前女友王婕妤搞到一起，还生下了2个私生子。结果郑裕彤一气之下直接跳过了郑家纯，把家产交给了郑家纯的儿子郑志刚。郑家纯最终也是一场空。郑家纯出生于1946年，他是香港四大豪门里面年纪最大的二代了。郑裕彤跟妻子周翠英很早就结婚了，同时也是很早就生孩子了。李嘉诚是在1964年才生下李泽钜的，郑家纯足足比李泽钜就大了18岁。因为父亲郑裕彤生下郑家纯的时候也是十分年轻，所以郑家纯足足在新世界做了几十年的太子。这一点郑家纯跟雍正王朝里面的太子非常相似。其实郑裕彤也不是没有尝试过让郑家纯接班。郑裕彤有2个儿子，大儿子是郑家纯，小儿子是郑家诚。这个郑家诚当年跟港姐邝美云有一段感情，闹得是沸沸扬扬，也算是伤了郑裕彤的心。加上不是嫡长子，所以郑家诚直接在接班里面给 PK 掉了。郑家诚等到了43岁，才第一次迎来了接班的机会。当时郑裕彤已经发展周大福跟新世界两大公司了，跻身香港四大富豪之列。这个时候郑裕彤打算退休去环游世界，同时他又入股了亚洲电视，帮助周梁淑仪跟邵逸夫叫板。郑家纯等了43岁才接手了公司，他倒是很想证明自己，不过想证明自己跟有能力证明自己却是两回事。郑家纯一上台就疯狂收购，但是郑家纯看不清形势。当时香港楼市大跌，郑家纯的收购让新世界负债高达70亿。郑裕彤一看不得了，公司的老臣子都来告状了，让郑裕彤出山。郑裕彤不得不放弃了郑家纯，自己重新出山接手了周大福跟新世界。随后郑裕彤卖掉了很多资产才稳住了局势。郑裕彤之后再也不敢让郑家纯接手了，郑家纯也是无奈，只能继续等。眼见自己的弟弟接班也是无望，郑家纯认为自己稳居接班人的位置了，于是郑家纯开始放纵起来了。当时郑裕彤跟刘銮雄的关系非常好，刘銮雄常常带着自己的女朋友王婕妤去郑裕彤家里打牌。这个王婕妤也不是普通人，她的父亲是香港知名律师王建秋。当时王婕妤跟刘銮雄两个人的感情也是闹得沸沸扬扬，也是几次闹得满城风雨。本来郑裕彤还非常喜欢王婕妤这个女孩子，刘銮雄跟王婕妤几次吵架还是他出面帮助说服刘銮雄。刘銮雄当时还说王婕妤现在有靠山了，不过后来刘銮雄认为王婕妤太贪财了，于是就跟他分手了。这个王婕妤也是厉害，不知道怎么回事就搭上了郑家纯。郑家纯没有忍受住诱惑，就跟王婕妤走到了一起。这个事情郑家纯的妻子叶美清也知道了，不过这个叶美清也非常厉害，她带着自己的游泳健身教练直接就去了外国旅行，只是留下了一句话，不要影响我大太太的地位就好了。郑裕彤知道之后也是非常生气，后来记者问到他对王婕妤的看法，他直接就黑着脸。2012年，郑裕彤年事已高，他在自己的浅水湾大宅突然中风，随后送到医院治疗。
当时郑玉彤身体已经无法继续处理公司的事情，于是郑家纯才又接班了。当时王婕妤估计是非常开心，因为郑家纯接班了，自己的两个儿子就有机会分到郑玉彤家族的资产。要知道郑玉彤家族的资产也是大大被低估了，不仅周大福一年的利润就高达几十亿，新世界也是香港的四大地产商之一，而且郑玉彤家族还控制了另外四五家上市公司，还有非常多的隐形资产。王婕妤跟郑家纯在一起之后，利用郑家纯的关系打开了自己的律师楼，并且承包了新世界全部的官司。当年郑家跟浦川的官司就是王婕妤代理的。不过郑家纯跟王婕妤想不到郑玉彤还是棋高一着。事实上郑玉彤一直不退休，就是在等郑家纯的儿子郑志刚成长起来。郑志刚从小就非常聪明，而且志气非常高，在郑玉彤亲自培养下，郑志刚长大之后成功考上了哈佛大学。毕业之后郑志刚回到香港创业，并且创办了 K11 商场，获得了成功。郑玉彤对郑志刚非常满意，郑志刚不仅仅有能力，而且人品也是非常好。他跟妻子两个人结婚多年，感情一直非常稳定。郑志刚身上也是毫无豪门后代的感觉，可以说是非常接地气。郑玉彤在自己去世之前直接让郑志刚跳过来郑家纯接班，这一点估计是郑家纯跟王婕妤都没有想到的。不过郑家纯自己身体也不好，之前也因为中风的问题入院了。其实郑家纯如今也不年轻了，即使让他接班，估计他也是心有余而力不足了。可怜就算是王婕妤机关算尽，如今也是一场空了。接下来说香港商界未来的新星，80后的他掌控5700亿资产，投资美团赚几十亿。最近十年当中，互联网行业和地产行业可谓是诞生富豪最多的两个行业。在富豪榜的前10名当中，我们就能看到这些富豪的身影。不过还有不少香港富豪逐渐映入人们的眼帘，在他的经历也同样精彩。我们知道香港有四大家族，他们掌握了大多数的财富。在这四大家族当中，李嘉诚的热度一直都是最高的，只不过他的两个儿子已经移民到其他国家了。在2021年最新的香港财富榜单中，郑氏家族的关注度比较高，这个家族总资产达到5700亿元，跻身榜单前三名。郑氏家族的创始人就是郑玉彤，著名的周大福品牌就是他旗下的产业。目前郑玉彤的孙子郑志刚已经成为家族掌门人，他的家族注入了很多新鲜的血液。我们知道在互联网快速发展的背景下，传统行业受到了冲击，而郑志刚接手家族产业之后，为家族发展带来了更多的可能性。比如著名的 K11 商场就是郑志刚创办的，他还投资了小米、美团等多家炙手可热的企业，美团的市值已经突破了万亿。除了王兴以外，郑志刚可谓是最大的赢家，在美团的身上收获了几十亿的回报。郑志刚不仅会投资，而且更擅长管理企业。前不久他创办了 SPAC， 已经递交了申请。目前郑志刚年纪轻轻就已经坐拥千亿资产，那是因为他的爷爷跟父亲给他打下了很好的基础。除了现金资产和产业资产以外，高度达到530米的天津周大福中心也是郑志刚的，这栋大楼目前是天津第一高楼。另外广州和武汉都有周大福中心，而这三栋大楼的高度都超过了500米，总价值被外界估算为800亿元。郑志刚每年都能从他们身上拿到超过100亿的租金收入。郑志刚是80后青年，目前还不到40岁的年纪已经收获满满，他没有败光爷爷和父亲给他留下的资产，而是用年轻人独到的方式将家族事业经营得风生水起。我们常说富不过三代，但是郑志刚已经打破了这个魔咒，他必将成为香港商界未来的一颗新星，希望他未来能越来越好。好了，以上是本期的内容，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，欢迎订阅、点赞、转发，感谢大家的支持。